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苏丽。我今天刚刚考试回来，刚到家，我就准备马上给大家录一期视频，因为618快到了，很多妹子们都已经打算开始买很多的东西了。所以呢，我要赶在这之前的话，给大家先测评一款产品。如果好用的话，我这个视频就会发上去；如果不好用的话，你们知道的。现在的一个状态是我刚回到家，然后把妆卸了，就是一个无滤镜无美颜，你们可以看到有很多的瑕疵，超难过的。最近可能是因为压力太大了，但是现在已经解放啦，所以就没有太大事情。今天要给大家推荐的是这一款妖智的鸡蛋仔美妆蛋。一盒有4个，它这包装挺有创意的，所以我就入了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赶紧给它来做一个测评吧。好啦，现在我们先打开它的包装，真的就是一个那个鸡蛋的盒子的一个包装，超级可爱。然后里面的话也是跟鸡蛋差不多的那种放置的方式，它还有包有那个塑料膜，就给人一种它挺干净卫生的感觉，就不是直接放在那个盒子里的。测评第一步，我们先观察这款美妆蛋，有水滴和斜切2个款式，每个款式各有2个。注意看它的材质细腻，密度还蛮高的，然后气孔也很均匀，然后弹性的话，还可以。接下来我讲一下美妆蛋的一个上妆的方法。上面那个小尖头适合用于眼下的部分，然后中间的那个弧面适合脸部两颊，然后可以让妆容更加的服帖。接下来那个圆弧的部位适合大面积的一个上妆。第二款是斜切型的，上面的小尖头也是适合用于眼下，然后弧面适合脸部的两颊。重点就是下面的平面，适合大面积上妆。斜侧尖头用于 T 区眼角的部分。然后是沾完水的一个美妆蛋的对比，可以明显的看出左边的美妆蛋比右边的大很多。要注意的是，上妆前我们拿纸巾包住美妆蛋，然后让它充分的吸收一下水分，这样子美妆蛋更不容易吃粉哦。而且这款美妆蛋吸了水之后真的超级有弹性，超级饱满，但是也不会软塌塌的那种感觉，比不沾水的时候感觉好太多了，真的一下惊艳到我了。现在我们开始上妆啦，现在可以看到我脸上真的好多的瑕疵。用的是完美日记小金盖粉底液，先把粉底液抹到脸上去，然后轻轻的稍微推开一些，再用美妆蛋，我刚刚一下子不小心推开太多了，然后我们用美妆蛋轻轻的拍在脸部的位置，然后把那个粉底液拍得均匀一些，慢慢的让粉底液变得服帖于脸部，均匀了就可以结束啦。这款粉底液的遮瑕度一般，但是你们仔细看，真的没有卡在我的痘坑里。这款粉底液偏干，可以看得出来美妆蛋的功劳还是很大的。接着呢，我们用美妆蛋上腮红，轻轻的用美妆蛋在腮红盘里面点几下，然后有一定的颜色就可以啦，不需要太多。然后拍于脸颊的部分，轻轻的去拍，可以看得出来就上得很均匀，而且也不会变成那种大红屁股。最后我们用遮瑕液来测试一下，先用遮瑕液轻轻的点在痘痘的部分，然后美妆蛋轻轻的拍，把它延展开来。
痘痘已经差不多被遮光了。如果大家觉得可能不知道有什么区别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之前的视频。最后的一个测试，我们把它剪开，上剪刀。剪的时候我真的超心疼，我才用了1次的美妆蛋就这么被我剪掉了。但是为了给大家做测评，打开来看，可以发现就完全没有一点粉底液啊之类的在美妆蛋的里面。然后我放大给大家看，真的连边缘都没有，就连外部粉底液最多的一个地方里面都没有渗透进去，所以可以说这款美妆蛋基本上不怎么吃粉。好啦，到现在为止我们腰肢美妆蛋的测评就结束啦。我感觉这款美妆蛋还是非常值得购买的，它一盒是40元，然后一个是10块钱这样子，然后性价比也是非常高啦，喜欢的可以去购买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